2年前，傅景行揭開眼部紗布的那一天，全城的媒体记者都瘋狂地守在医院门口，他們都在等待这位商業奇才重掌帝國。沈曼青穿着一身精心挑選的纯白長裙，在众人的簇擁下，像個高傲的聖女一樣撲進他懷裡。她哭得梨花帶雨，楚楚動人。她對着鏡頭低聲呢喃：景行，你終於能看見我了。這1年為了守着你，我真的好害怕。傅景行安靜地坐在病床上，視線從模糊逐漸變得清晰。他看着眼前這張精緻到每一根睫毛都完美的臉，鼻尖卻聞到了那股刺鼻的法式香水味。那一刻，他的心像是被丟進了萬丈深淵，冷得他全身的血液都仿佛凝固。他在心裡冷冷地對自己說，這不是他的女孩，這不是那個在黑暗中溫暖了他一整年的靈魂。他下意識地去握沈曼青的手，指尖觸碰到的皮膚滑膩如優質綢緞，但他記得他的那個女孩，因為長期為他研磨藥粉，指尖帶着一層薄薄的細繭，甚至還有因為熬藥被燙傷的細小痕跡。傅景行沒有當場拆穿這場荒謬的戲碼，他那雙深邃如海的眼眸裡藏着足以毀掉整個沈家的瘋狂暴風雨。他冷眼看着沈家父子在那裡虛偽的歡呼，看着沈曼青心虛地躲避他的審視。他只想知道那個在黑暗中握着他的手的人到底被這群畜生藏到了哪裡？為什麼要放任這場拙劣的騙局發生？為什麼要拋下他一個人面對這虛假的光明？他在心裡無數次呼喚着那個名字，卻得不到任何回應。沈家對外宣稱南星是拿着獎學金出國深造，可真相卻是鮮血淋漓的殘酷。在傅景行失明的那1年，南星根本不是什麼沈家尊貴的2小姐，她只是被關在潮濕陰冷地下室裡的藥引子。沈家為了獨佔傅家的救命恩情，逼着南星簽下了所有代筆協議，所有的醫治方案都無恥地掛在沈曼青名下。為了幫傅景行試驗那種風險極大的古法藥浴，南星在那滿是苦澀藥水的木桶裡泡到全身脫皮，他的手臂上至今還留着密密麻麻的針孔，那是為了提取血液樣本分析藥效留下的烙印。沈父曾惡狠狠地威脅他，南星，你敢多說一個字，我就讓傅景行的手術發生意外，讓他這輩子再也睜不開眼。為了保住他的眼睛，南星忍下了所有的耳光和毒打。傅景行复明的前一個深夜，他甚至連見他最後一面的權利都被剝奪，就被沈家保鏢強行塞進了去機場的破車。他走的時候，身上只有一張單程機票，口袋裡只有幾百塊零錢，連一件遮風擋雨的厚衣服都沒有。在國外那2年的日子，是真正的地獄。在冰冷的餐館後廚洗盤子洗到雙手凍裂，沈家甚至利用權勢在國內封殺他的醫學履歷，說他學術造假，逼得他只能隱姓埋名。每當他累到快要撐不下去的時候，他就會拿出那張從報紙上剪下來的照片，照片裡的傅景行西裝革履，意氣風發，正溫暖地牽着沈曼青的手出席各種晚宴。那一刻，南星覺得自己的心被生生彎曲一塊。原來他在光亮裡笑得那麼開心，早就忘記了黑暗裡的那個聲音。2年後的那個狂風暴雨夜，海城街角那家不起眼的私人診所，南星正準備熄滅最後一盞燈，大門卻被一股野獸般的力量撞開。傅景行站在門口，像尊來自地獄的修羅，濕透的黑襯衫緊貼着他的胸膛，他的眼神在昏暗中顯得格外偏執而瘋狂。南醫生，我的眼睛又疼了，我看東西是一片令人絕望的血紅。他聲音沙啞的像是被火燒過。南星強忍着夺眶而出的淚水，側過臉冷漠地請他離開。
副總如果是眼睛不舒服，請去聯繫醫院。傅景行卻冷笑一聲，反手將門死鎖，隨即將南星死死按在冰冷的門板上。他像只不知疲倦的狼，將鼻尖埋進他的頸窩，瘋狂地掠奪着那股讓他魂牽夢縈的藥草香。這味道跟我那個逃走的看護一模一樣。為什麼你身上的味道這麼讓我發瘋？南星被他灼熱的氣息燙得全身發抖。傅景行，你已經復明了，別再裝瘋賣傻。傅景行卻突然閉上眼，從口袋裡掏出一條熟悉的黑色綢帶，當着南星的面親手蒙住了雙眼。他在黑暗中精準地鎖住了他的唇。我看見了全世界，卻唯獨把你看丟了。這2年我睜開眼看到的每一秒都是煎熬。南星，你看着我的眼睛再說一遍，你真的不認識我？你的心跳跳得這麼快，是在愧疚還是在怕我？他猛地推開他，在那道閃電劃破黑夜的瞬間，轉身走入連綿不斷的暴雨中，留下最後一句狠話：南星，你欠我的這2年，我要你用這輩子來還清。2天後，傅景行再次出現在診所，卻撞見林學兄正繫着圍裙在廚房忙碌。那種平凡而溫馨的煙火氣，是他這2年做夢都求不來的奢侈，此刻卻屬於另一個男人。飯桌上，南星把那盤清淡的西蘭花推給他，語氣冷得像千年不化的冰。傅總既然來了，就隨便吃一點吧。那是他失明時，他每天變着法子哄他吃的菜，因為他說這對视神經的恢復最好。可下一秒，他卻轉過頭，對林學兄溫柔一笑：學兄，這是你最愛喝的湯，多喝一點。那一刻，傅景行覺得心底的嫉妒瘋狂生長，幾乎要將他的所有理智吞噬殆盡。他重重放下筷子，那聲音在安靜的客廳裡顯得格外刺耳。南星，這湯你以前也這麼給他盛過嗎？你這2年是不是對他像對我一樣，在那種黑暗裡摸索着他的臉，對他說你會當他一輩子的眼睛？南星忍無可忍，拍桌而起，叫他滾出去。你復明那天牽起沈曼青的手，宣告天下時，那個在黑暗裡愛過你的南星就已經死了。我在國外連買個漢堡的錢都沒有時，你正帶着沈曼青在維也納聽音樂會，你現在憑什麼在這裡發瘋？傅景行如遭雷擊，心碎神傷。他終於明白，他引以為傲的算計才是推開他最狠的一把尖刀。傅景行徹底放棄了高高在上的姿態，他利用特權成了他推不掉的私人病患，每天坐在診室看着他冷淡的側臉。南星，這裡疼，疼到我整夜睡不着。南星眼眶紅透了，想要抽回被他握住的手，卻被他死死按在自己的心口處。傅景行，你的愛真的太自私了，你明明知道沈曼青是假的，卻看着我在沈家受苦，看着我被流放，你享受着我的照顧，心裡卻在布你的大局。你的真心難道只是你布局裡的籌碼嗎？傅景行心口猛地一滯，他以為鏟平沈家就能給他最好的未來，卻忘了他需要的只是擁抱，而不是復仇。他開始放下所有的身段和骄傲，搬到了南星那破舊的小公寓隔壁。他不再是那個掌握經濟命脈的總裁，他每天凌晨去菜市場買最新鮮的草藥，在他的診所門口悄悄放下，不留姓名。他在深夜的走廊為他點亮每一盞燈，他想去親自感受他受過的每一分孤獨。他在心裡一遍遍練習道歉的話語。在一個因雷暴而全城停電的深夜，南星在漆黑陰冷的樓道裡不小心踩空，就在他以為要摔下楼梯的一瞬間，一雙結實有力的手臂穩穩地將他鎖進懷裡。那是他熟悉的體溫，那是他在國外無數次夢回的依靠。
傅景行沒有打開手電筒，他在黑暗中憑借着感官，溫柔拍着他的背。南星，別怕，我在這裡。這3個月我每天晚上都關掉燈，試着去走一遍你走過的所有路，試着去體會你被趕走時的恐懼和絕望。我才發現那種黑暗真的好冷好冷，而你竟然在那樣的冷裡陪了我整整1年。南星緊緊抓着他的衣襟不放，壓抑了2年的委屈，在這一刻徹底爆發。他哭着主動吻上他的唇，那是一個帶着淚水和心碎的吻。傅景行，你為什麼不早點來找我？為什麼要讓我等這麼久？對不起，南星，我真的錯了，以後換我來守護你生命裡所有的光。半年後的午後，小公寓的窗台陽光灑滿了客廳，廚房裡傳來飯菜的陣陣香氣。傅景行褪去了西裝，繫着碎花圍裙，正笨拙地切着南星最愛吃的蔬菜，那樣子哪裡還有半點商界大佬的氣勢。南星從背後輕輕抱住他的腰，臉頰貼在他寬厚溫暖的背上，笑着糾正他的刀工，又罵他笨。林學兄寄來了祝福的明信片，說他已經在異國找到了歸宿。窗外斜陽暖暖地灑進屋子裡，傅景行轉過身，將南星深深圈在懷裡。他在他耳邊用最溫柔的聲音低語：南星，謝謝你在那段黑暗裡沒放棄我。以前在黑暗裡是你吻過我的眼，現在天亮了，換我用餘生來補償，換我來守護你所有的幸福和光亮。他低下頭，虔誠地吻上她的唇。這一次沒有算計，沒有誤會，也沒有遺憾，只有靈魂相依的2顆心。有一種愛，雖然曾被迷霧暫時遮蔽，但只要靈魂相契合，終會在陽光燦爛的地方再次重逢。我們再也不會走散了。